哟，吃虾。表哥，我来帮你推车。谢谢姐姐。爸爸。那也不够远，这小龙虾呢？虾跑出来了，不好逮呀。我来呀。嘿嘿，这不挺好逮的吗？哎呀，我去！妈呀！表哥，这鸡我帮你逮了。哦吼！表哥，你看那还有只鸡呢。这鸡我逮到了，回家我给你刻下来啊。表哥不要送啊！表哥不要送啊！笑死我了。